Hello，跟你们分享一个非常神奇的鼻舒眠。这是一款日本钛合金结合医疗及液态矽胶制成的鼻部辅助器哦，可以依据我们鼻子角度做调整，它拥有非常好的弹性，而且可塑性非常的强哦，可以支撑我们的鼻阀，让我们呼吸更顺畅。是因为我圈所随着呼吸声非常的大，一直到我发现鼻舒眠可以帮助我，让我好开心哦。立马使用，呼吸要瞬间倍增，赶快来看看实测效果吧。这个呼吸声啊，立马见真章，一觉好眠，脑袋清醒，办事效率倍增。小小一个随身携带，这个套起来感觉不是那么自在的话，那我们就戴上口罩，这样就完全看不到啦。